有没有？那个大游轮可能在这边停的哎，游轮可能说在这边停一停，然后就去哪个地方停。前面是圣淘沙的缆车，你看到了吗？前面是缆车细细，那不是电线哦，这是缆车哎，在运作的缆车。然后这个是大游轮。哦，这边是一站啊，他们停下，可让他们去圣淘沙玩一玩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要走路进去圣淘沙。这边可能很多游人会。对，这里是一个景点。前面那个是车，他们的那个往圣淘沙的快车 ，Express 这条快车，让他们直接就是这样子绕过去，就到圣淘沙了。来看一下这个小黄黄的快车，它其实很多颜色。拉过去那边之后，这边远远的这边有看到哈，这就是圣淘沙。